《蝶恋花》，宋·欧阳修。画阁归来春又晚，燕子双飞柳软桃花浅，细雨满天风满院，愁眉敛尽无人见，独倚栏杆心绪乱，芳草千绵上忆江南岸，风月无情人暗换，旧游如梦空长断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从楼阁归来才发现今年的春天又迟到了，燕子双双齐飞，垂柳低软，桃花已经凋零残败，落花像撩人的细雨洒满了半空，和风习习充满了庭院，独自皱眉，满怀的愁苦没有人能够感受。一个人孤独地靠着栏杆，心思如麻又烦乱，芳草萋萋，回忆了一番江南岸，清风明月没有感情，暗将人的模样改变，昔日的游览如梦一样，哪里经受得起重提，我这里白白的几度悲痛。